各位朋友，大家好。在7月3号的时候我曾经做过一期视频，跟大家解读习近平7.1讲话的这个核心要义就是4个字：国之大者。这4个字从去年4月份开始，习近平就在多个场合这个多次提到，反复强调。但是很有意思的是，他就是不告诉大家这4个字到底是什么意思他到底想要大家干什么？他要让中共的这些官员自己去领会自己去猜测。那在那些视频里面呢，我就跟他点破了，所谓的国之大者就是中国这个古代典籍洪范里面所提到的那9个重要的原则，其中最重要的一个原则洪范9筹里面的最大的那一个原则叫做见用黄极是在第5条9筹里面的第5条，见用黄极。洪范翻译成现代汉语就是最大的规范国之大者。然后黄极你翻译成现代汉语也是最大的规则，最高的规则所以说这2个词完全是一样的意思。国之大者就是要让大家领悟这个最大建国的最大的原则，保住政权的最大的原则。那么这个见用黄极那个里面他是怎么说的呢？他实际上就是强调了这个国家的一定要确立一个君主的最高的权威，君主的最高的权威确立了，这个政权才能够稳固，这个政权才能够长久。这就是国之大者的意思，就是要让大家来确立习近平最高的永久的权威，要让他成为中国的实质上的皇帝现在20大很快就要召开了1年多之后就要召开了。习近平就是用这种方法让中国各级的官员让他们去领悟，然后呢来拥戴他成为中国实质上的皇帝，来让他20大继续留任，并且更加进一步的提升他自己的这个权力，就进一步的把权力集中到他一个人的手上这就是国之大者的含义。他这么说了这么多次，看起来呢，中共的这些官员领悟力要不就是很差，要不就是领悟了，但是呢就装作没有领悟，坚决不干因为现在中共的官员绝大多数是对习近平是相当有意见的这个他们的这个职务越高，对习近平的这个意见就越大而基层的那些小干部他们是领悟不到的。所以说现在还基本上还没有人来向他上劝进表，只不过是大家像念口诀一样的念到什么4个自信2个维护仅此而已。真正的向习近平上劝进表的，现在还没有这个一个人正式的站出来这么表态，说拥立习近平在20大继续留任，这个是习近平接受不了的。现在20大已经越来越接近了，只剩1年多时间了，他现在必须要制造一个劝进的这么一个浪潮，要形成这么一股风气。那么大家不自愿的做，他怎么办呢？他就要强迫你去做。靠谁去强迫呢？那就是要靠刀把子嘛。中共有2把刀把子，一把是针对人民的，针对普通民众的，就是所谓的政法机关这个最高领导者叫做政法委书记。还有一把在政法委书记之上那把刀把子更厉害，它是针对中共的这个官员的那个刀把子叫做中纪委和国监委是这2套系统实际上都是一套人马，都是一个刀把子。这个刀把子掌握在谁手上呢？掌握在赵乐际的手上赵乐际是中纪委的书记，这个中纪委书记他也是国监委的上级，也是政法委的上级所以说政法委的书记和这个国监委的这个头目他们都只能进政治局，但是呢政治局常委就是中纪委书记一个人。所以说这是中共最厉害的最快的一把刀最大的一个刀把子，他掌握在赵乐际的手上。那么现在呢中共的这些官员要不就是真傻，要不就是装傻，现在都没有向习近平上劝进表让他20大继续留任，这怎么办呢？这就一定要派这个刀把子去敲打一下他们，去威慑一下他们。这个赵乐际现在果然就出马了。在7月11号的时候，他第一站到吉林省去调研，所谓的调研就是跟当地的这个干部召开座谈会向他们传达
习近平的旨意。他在这个吉林呢，跟中纪委的这些各级的纪委书记召开了一个座谈会。他在这个座谈会上是这么说的啊，他是强调纪委监委要认真组织学习习近平总书记7·1重要讲话，坚持读原文悟原理，吃透精神实质要把握核心要义。大家注意他在这里用了一个很有意思的字，叫做悟这个字呢一般都是会让人联想到这个和尚道士打坐念经有的人呢这个悟性差一点，要慢慢渐悟有些人呢悟性好，一下子就可以顿悟这都跟一些很有宗教意味的这些词怎么会跟中共的这些干部、这些国家的官员扯上关系？干部和官员他们所需要的是明确的这个命令、政策、法规，然后呢遵照执行，这是现代社会管理的所需要的。现代社会管理不需要你去参透、去领悟，这是宗教界人士才做的事情。但是呢，赵乐际居然就在这个会议上面堂而皇之的说出了这种话，大家觉得是不是很奇怪呢？他要大家领悟什么呢？那就是7·1讲话的这个精神实质、核心要义他最后呢又点题了说是要增强围绕国之大责、履行尽责的思想自觉、行动自觉要他们呢自觉的想到这个问题，自觉的行动起来。说到底还是要让大家领会了，要让习近平在20大继续连任，然后呢大家为了达到这个目标一定要自觉的行动，上劝进表。那习近平为什么要派赵乐际去完成这个任务呢？首先因为赵乐际是在其位必须谋其政，他是掌握中纪委的，中纪委有刀把子才能够威慑那些官员。如果是派王沪宁去了，王沪宁就是一个宣传干部他这个去了之后，虽然级别比其他的人高，但是人家可能瞧不起他，可能这个不会受到这种威慑所以说必须得派赵乐际去。那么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呢，就是赵乐际是习近平的铁杆的亲信。习近平信任的人呢只有2种最信任的人只有2种。第一种呢，就是习近平以前在当地方官的时候曾经在他的手下做过事的，他觉得是知根知底的，这一部分人他是信任的。那么还有一部分人就是这个出自西北的这个官场的，过去跟这个习氏家族有渊源的这么一些人。这个赵乐际呢就是属于第2种人，他呢本身是陕西人，他的父亲是陕西人。那么在这个中共建国之前、建国之初呢，都在习近平他爹习仲勋的手下做过事情的。他的这个赵乐际的爹叫做赵喜民，曾经是习仲勋这个手下的一个干部。习仲勋呢，在这个50年代初期曾经兼任过西北人民革命大学的校长，而这个赵喜民就是那个西北人民革命大学里面的一个职员一个干部所以说他当时跟习仲勋就是很熟悉的，是习仲勋的部下。那么习近平后来这个当上了这个国家这个党的最高领导人之后，赵乐际就被委以重任成为这个组织部长这是最重要的吏部尚书这是最重要的提拔人才的这么一个官员，就是说明赵乐际深得习近平的信任，在19大之后又成了政治局的常委可见他们这2个人的关系到底有多铁。那么现在赵乐际看见组织急需要他，所以说现在又挺身而出。实际上赵乐际这个帮习近平这个推广强调国之大责是从去年就已经开始了，应当是第一次是去年8月份的时候，赵乐际就已经在中纪委的这个系统里面要大家深刻领会国之大责的意思了他也跟习近平一样没有这个明说，或者是说跟那些干部跟他的手下的那些人关在密室里面已经说清楚了，但是呢公开的报道里面都没有说。反正去年8月份开始，赵乐际就在帮习近平说国之大责这4个字，强调这4个字的重要的这个意义。那现在呢又开始了，这是最后的一步了。
大家看一看赵乐际这个人的面相啊，很有意思的。他这个面相上面呢有2种特征，第一种呢就是阴险啊、阴毒，他这个人从来不笑的啊。大家看所有过去的在任何场合的，基本上你很少找到他这个有笑容的照片啊，总是啊沉着一副脸，这就说明这个人啊内心的他的这个阴毒的这种情绪，他是按捺不住的啊，他是占主导地位的，他是弥漫着他的整个这个身心的，所以说他是笑不起来。如果是这种人啊，他遇到了他必须得做的事情，为了保护他的这个权利啊，保护他权势啊，必须得做的事情，他是非常毒辣的，阴狠毒辣啊，这是这个人呢啊他的一个心理上的特质。正是因为有这种特质，习近平啊也才会重用他，并不是说啊你跟习近平家族过去有关系啊，那就会重用你。你如果是没有这方面的啊这个作为一个酷吏的特质，他是不会用的。那么这个人脸上还有另外一个表情特征啊，就是极度的惊恐不安。会看相的人，有社会阅历的人一看就知道，这个人内心呢是极度缺乏安全感的。因为他这个现在是伴君如伴虎，任何时候啊，哪怕是这个过去林彪跟这个毛泽东那么好啊，亲密战友啊，都很快都能够翻脸，很快都能够被毛泽东干掉。所以说他内心跟习近平在一起也是极度的不安的。所以这2种表情结合在一起，这就是活脱脱的一个太监的形象啊。明朝的那些东厂的大公公这个锦衣卫的统领呢，让这个赵乐际去演，那简直根本就不用化妆啊，直接把明朝的服装穿上就行了。所以说赵乐际将来中共倒台了之后，如果他不被清算的话如果是他侥幸能够逃脱的话，那逃到美国，到时候在好莱坞一定要跟他留这么一个角色。那么他这次去到这种人去到全国官场去巡视，去逼迫那些官员让他们表态，那么我相信呢会造成一定程度的这种威慑力，造成一定程度的恐怖气氛。所以说有些官员他可能呢在这种气氛下就会表态，但是呢也不排除有一些官员呢就是想这个火中取栗想赌一把来看向习近平表了忠心之后，说不定会得到重用，这种官员也是有可能的。那么上了劝进表之后，是不是这些人就是安全的呢？我告诉大家，绝对不是。因为现在20大这个在最后拍板定案之前，在最后这个反习派和习派的这种交锋最后这个落幕之前胜负定下来之前，你无论是加入哪一个阵营都是不安全的都有极大的风险。你如果是不表态，拒绝表态，那么你可能有风险会被整肃你如果是表态不够表态这个好像是很勉强今后也得不到重用，甚至也有可能被整肃。那么你如果是表态了之后这个表态很积极，或者是反复的表态，这个风险呢也是非常大。为什么呢？因为习近平他的地位也不是很牢固的，大家看一看，他反复的说了这么多次，到现在没有人动，那也就是说明绝大部分的聪明人已经领会到他的这个意思的人，现在是在装傻。为什么要装傻呢？就是因为反对习近平继续连任嘛，就是对习近平极其的厌恶嘛，就是因为跟习近平势不两立嘛，其中有一些人势不两立嘛，这个双方之间的这种白热化的斗争，在20大之前一定是免不了的最后鹿死谁手那也是说不定的。所以说你那些积极的这个上劝进表的人想为天下先的人，到时候砍头的时候你们也要做天下先成为最早的一批被这个反习派所整肃的人，成为最早的一批被历史所遗弃的这样的人。那这种人你一旦是失败了，那就是万劫不复了。所以在中共的这个20大派系斗争定出胜负之前尘埃落定之前，中共所有的这些官员日子都是不好过的大家随便怎么站队都是要经历极大的风险的内心都是要饱受煎熬的当然
啊，这是他们做官呢，咱们过去鱼肉百姓，过去为非作歹应当付出的啊一部分的代价，这一部分代价还只是极小的一部分啊，历史将会让他们付出更大的代价。如果是做得不好的话，会付出生命的代价啊！大家我们就等着看这一出历史的大戏好了。好，今天就讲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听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